家好，欢迎收看今天下午的沪港股市总结，我是陈子。首先让我们一起来关注一下截至到今日收盘为止各个股市的表现情况。今日港股恒指低开于 1%， 早盘低位震荡，截至早盘港股恒生指数跌 0.75%， 报21756点，国际指数跌 1.29%， 报9899点，大市的全日成交为702.378亿港元，港股通的半日净买入为4.87亿元。再来关注一下截至到收盘为止主要蓝筹股的具体表现。汇丰控股跌3.5毛，中国移动涨9.5毛，建设银行跌5分，工商银行跌2分，中国银行跌1分。港交所�跌1.1块，中国人寿跌6.5毛，友邦保险跌5毛，腾讯控股跌1.5块，金沙中国跌7毛，长和跌1毛，新鸿基地产跌7毛，九龙仓平收，中国海外涨1毛，华润置地涨2.8毛。中海油跌3毛，中石油跌1.5毛，中石化跌1.2毛，昆仑能源跌1.5毛，中国神华跌2.6毛。关注完了港股，我们再来看一下内地的股市情况。沪指全天呈现宽幅的震荡，早盘小幅低开之后随即展开了上攻，一路是震荡的上扬。尽管离近午盘涨幅有所收窄，但是午后沪指是继续的拉升，在航天军工、医药生物、旅游等板块的带动之下，涨幅是不断的扩大，两市的成交量继续萎缩，全天仅成交为5732亿元。再来关注截至到收盘为止 A 股的具体表现。上证综指报3156点，涨58点，涨幅为1.89%。深证成指报10176点，涨325点，涨幅为3.31%。沪深300指报3308点，涨56点，涨幅为1.75%。创业板指报2079点，涨95点，涨幅为4.83%。再来关注 H 股对 A 股的五大折让情况。浙江世宝折让83%，洛阳玻璃折让82%，中石化油服折让78%，广汽集团折让75%，山东墨龙折让71%。再来看 H 股对 A 股的五大溢价情况：安徽海螺水泥溢价9%，中国平安溢价6%，中国太保溢价4%，万科企业溢价4%，江苏宁沪高速溢价1%。关注完了股市，我们再来回顾今天的主要财经资讯。内地股市的熔断机制咨询期今日就进行了结束，德邦证券的宏观研究员张国毅就表示，熔断机制触发停市的幅度不能太低，以免频繁的低市，而他就估计要启动熔断机制的机会不大，参考海外市场的停市机制一般仅为5至15分钟。美国最近一次是上月触发的熔断机制，三大指数跌7%，大市暂停成交10分钟，避免出现践踏式的下跌。不过盛万宏源分析师陆磊就表示，内地股市对政策等消息极度的敏感，经常出现逾千只股份升停板或者是跌停板的状况，投资者以投机的散户为主，市场不够成熟来推出熔断机制，加上 A 股与国际市场不同，实施 T+1 的交易制度，不能够即日的进行买卖，变相与熔断机制一样，都起到了缓和股市异常波动的作用。徐磊就指出，熔断机制会压抑市场的活跃度，但考虑到新股市场发展以及新股注册制的改革，内地股市需要保持一定的活跃度，以导致内地无迫切性的推出熔断性机制，相信今次只是纯粹的征询市场的相关意见。国务院的总理李克强主持深化国有企业改革和发展座谈会，他就表示，国企存在体制不顺、机制不活、管理不善等问题，今年以来受到各种因素的影响，出现了总体利润下滑、亏损增多。李克强就指出，国企改革要以解放和发展社会生产力为标准，最终成效也要体现在提高发展的质量和效益。国企要主动负担起促进产业升级、扩大需求、提升经济竞争力等重任，优化国有资本布局结构，推动企业兼并重组，抓紧重置僵尸企业、长期亏损企业以及低效无效的资产，提高国有资本的配置和运行效率，加快技术改造，减少亏损，扩大盈利，增强企业活力、竞争力和净风险能力。李克强就指出，国企改革充分地发挥了企业党组织政治的核心作用，提高各类监督和监管的有效性，防止国有资产损失，
使企业真正的成为了自主盈亏、自负盈亏、自封风险、自我约束以及自我发展的独立市场主体。好了，感谢您收看本一期的节目，我们下期的节目再会。